配置武器的火炮迅速使出掩体，瞄准加很低，加强武装部署后，阵地更加坚如磐石，在仍不把烧痕累累之处。这里是美朝鲜128号毫米多管火箭炮集中攻击的位置，一年前留下的弹痕依然清晰可见。在炮击当时，作为炮兵连长指挥反击战的新政都队长隆重的炮声记忆犹新。 韩国军方向延庆岛部队增设了部署1000多名军力，并在这里补充了能够直接攻击朝鲜的配置自行火炮。 与此同时，声音感知设备、反炮兵雷达、AHES 眼镜式攻击直升机高性能监视摄像头也集中部署到了延庆岛。您正在收看的是新闻直播间。关注的目光还是要转回国内，在西安市长安区少林岩上呢，有一座历史悠久的古寺——华严寺。 曾经修缮数次保留至今，但是由于今年西安遭遇到了多场集中的降雨，导致大规模山体滑坡。目前，这个古寺的塔基岌岌可危。我们现在就来到了这座寺院的两座古塔前，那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地面上的砖块都已经是铺向了明显的松动。那么顺着这个砖块，我们可以看到一条断裂带正在这里形成。而在这个塔基的外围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由于今年西安10、6、7月份和9月份的集中降雨啊，已经是对这个塔基的外围。 形成了非常严重的山体滑坡，由于滑坡带来的地质灾害，就对这个咫尺之遥的两座佛塔形成了非常严重的安全隐患。由于担心山体滑坡引发次生灾害。